亲爱的选民和工人党的支持者，身为一个锡克人，我从来没有机会学习华语和一些方言，比如广东话和潮州话。我想用华语来演讲，是为了要感谢 UNO 社的居民，因为他们在我做家访的时候都很耐心地听我用很糟糕的华语和他们交谈。我会继续努力，谢谢大家包涵。身为一个国会议员，我发现当我用可种族的母语和居民沟通时，他们都会比较愿意和我奉献他们的故事。我们虽然来不同北京谈谈我们尝试由他人的母语来沟通时，我们在建立彼此间的桥梁。加强我们这个多元种族社会的凝聚力，事业是个提醒我们，我们不论是什么种族，说的什么语言，我们都是新加坡人。工人党要建设一个多元种族的新加坡，我们希望可种族不但能够互相体谅，也能够意识到不同信仰和语言的可贵。一个简单的温柔问候，如谢谢 terima kasih nandri， 又能够有深远的意义。一个重组团结的新加坡，就是一个强大的新加坡，也是一个工人党想建设和服务的新加坡。掌握民权，把握未来，投工人党一票。谢谢，感谢 ，terima kasih，thank you，nandri。